天非常高兴吼，会当来到咱后壁青寮，咱的二枪吼、米甲吼，会当来做一个修复吼。其实咱过去看了真济啊，即、這个历史建筑也好，还是古迹也好吼，其实咱拢甲保存起来，但是咱家会当看，但是今仔日二枪米甲是活的即个历史建筑，是活的古迹吼，是活动，是活的，所以那个修复了，我阿姨会使。啊，吼，真侪咱对着过去较人大船的时代吼，啊，当修理好的时阵，迄个当建着建设好的时阵，啊，伊所带来伫地方的即个农村经济的即个影响，啊，所以呢，义昌联名厂就有这样子的一个效果吼，它有这样的一个历史意义，它对我们不仅是一个，是一个历史而已吼，而且是重要是历史建筑，而且是个活的历史建筑。所以我们觉得今天真感谢咱的黄建筑师，阿嘛真感谢咱的这个头家吼牛档，以及啊真感谢咱各位议员吼，对了咱地方文化的重视，对了咱地方啊这个美食文化的重视，以及对了咱啊嘉南平原吼，会使讲是台湾的名产吼的这个重视。所以鱼枪那是干那鱼枪，这个米甲嘛是干那一个米甲。对着咱过去的历史，对着咱的文化，对着咱的这个历史的文化，拢有非常重要意义。今仔真感谢啊，嘛真欢喜来啊，借着一个小小的仪式，来甲义昌义昌的修复啊，做一个上大的这个庆祝。好，谢谢。后壁车寮是吴米乐的故乡啊，这个米是全国第一名的米啊，这是。嘉南平原非常重要的一个谷仓，早期青寮遮有四间的米甲，啊，正拄啊剩一间义昌联米厂的这个米甲，啊，伊这个2010年啊列作咱台南市的历史建筑，因为这个米甲非常特殊，啊，伊拢是块木的，哦，啊保存要保存了袂歹，啊，不过当然已经无法度像过去的功能，当然继续落去加密，啊，2016年啊开始做修复，啊修复过程啊将近要有4冬的时间，啊为啥物一个米甲爱修4冬？是因为伊足侪零件拢无去啊，所以要互伊动起来其实是足无简单的，啊所以即阵透过咱台南市即、這个文资建材银行的斗三工，咱媒合着咱马刀单甲核心的米甲透过因的米甲有留瓜。这个皮带哦，转动轴的皮带，从这个木料，所以透过这个材料，和这个义昌联名厂的米甲会当重新动起来，所以这是咱文化资产保存吼，会当讲非常好的一个美谈的对啦吼。透过安尼的媒合，哦，这个米甲重新来活起来，所以日后咱的足侪朋友来到咱吴米乐来参观的时阵。唔定是会当写老家、画古厝，也会当体验到咱这个将近要百年的这个义昌联米厂吼，看到过去的米是安那生产出来这个过程，所以今仔日吴市长特别来启动这个米甲，嘛是表示一个文化资产生命的一个再生。那我们现在是不是邀请我们的二哥代表梁家家族代表梁志坤先生先来为大家致欢迎词，欢迎二哥。今天哦，谢谢大家。市长你好。你好。市长你好，还有所有的来宾，贵宾们哦。今天哦，今仔日中华一大家吼，做伙来吼，共同吼，来甲这个咱的义昌米甲吼，来重生。今仔日即工吼，来共同来参与吼。这个首先吼，来感谢咱台湾政府吼，这个对这个历史建筑吼，诶，这个计划重建吼，也重视吼，真感谢。而且吼，在这个过程中吼，咱有一个吼曾老师甲一个张老师吼，两个。来负责，来审查咱这个所有的过程，真感谢这两位老师，教授的指导，再来就是咱这个黄建筑师，甲这个立栋林老板，
所组成的这个金子哦修复团队哦，啊的努力哦，啊这个成果哦，啊大家哦较欣赏一下哦。啊，过来就是讲，搁有一个特别的一个就是咱台南生态哦，迄个生态营造哦，一个蔡老板哦，今日来上座。哦，啊，甲这个我这个同乡哦，啊，这个林家两个兄弟，啊，不时的含我在做伙流汗哦，啊，一同来感谢因。啊，最后就是讲我、哦、这个时间的时段足长，哦，几啊冬，啊，有这个时间的设施，啊，来影响到咱上座的这个乡民、村民，啊，甲这个厝边头尾。哦，啊，造成因的不便，啊，甲这个交通方面的影响，哦，再加一边，哦，啊来，啊向这个所有受到影响的这个人，哦，来抱歉一下，哦，啊，今仔日真欢喜大家来参加，哦，啊嘛真光荣，啊，我希望这个建物会当留后一代有一个实际的迄个物件通看，袂讲你囡仔干咧看迄个动画，干咧看迄个册。啊，唔知影物件是安怎叮当，哦，啊，我的用意就是要甲伊留落来，就是要甲留落来安尼尔，留落来，互后一代的人知影有这个物件，摸会到这个物件，这才是我的目的。多谢大家。是媒体的好朋友，今日我徛遮，会使讲心内正感谢啊，咱啊对着咱青寮，对着咱的文化、甲咱的美食、哦、甲咱嘉南大圳三个因素来合作伙。哦，会使讲是对着咱啊，即、這个文化的保存，加美食文化哦，而且个保留，啊以及咱的即个青寮地区上重要个串联咱啊，即、這个啊农民哦做伙。咱只要青寮，咱想到了，即马想了两项，第一昆明白兰五米乐，哦，啊第二淑女养成记啦，哦，啊但是重要的是昆明白兰五米乐的米要对来，来宜昌这边来了，哦。当然，啊，宜昌啊，对着咱过去伫嘉南大圳，呾完成，即马东嘉南大圳东港今年满100年，但是宜昌美甲已经满90年，所以表示讲，宜甲嘉南大圳会使个共同呼吸，对着咱嘉南平原即个米仓，哦，会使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啊，活见证、活历史，尤其咱知影，哦，这边的咱的宜昌美甲哦，是过去那是文资委员，咱的当然是文资建材银行的啊陈教授啊，古籍审议委员的曾教授、张教授，跟咱的啊建柳书、吴建柳书，因大家共同努力，把这个过去已经停足久的这个宜昌美甲，甲活化起来。啊，真感谢咱满岛合兴美甲，因提供真侪有路用的部件哈，迄个零件。会当予咱这个啊美甲会当重新啊变作活的。咱过去未来咱真侪啊观光客也好，咱在地的啊好朋友的视线小朋友、小学生要来遮的时阵看，哦美甲原来就是安尼盖哦。啊老师讲啊，规头壳瓜吼，满身大汗，啊讲啊这安怎盖安怎盖，小学生无一定看有。但是安尼灯甲开咧，互伊安尼盖一遍吼，咱就知影讲哦，原来入去是这个美，安尼经过安尼盖了出来。啊，你可以是切啊，出来是米，哦，啊，这过去咱的啊，这个啊活的历史的，因为这样子历史再度活跃起来，哈、哦，所以我真感谢咱来自学界、来自文资保留界、来自咱的建筑师的巧思，会当让过去一个已经啊消失去的文化，会当够再次活跃在咱的面头前，哦，这点是非常感谢，嘛感谢农会配合，嘛感谢咱作为。文化界啊，加咱的啊议会支持，予咱啊这个计划让美梦成真。啊，多谢大家，咱希望讲啊，这个宜昌碾米厂未来来个老街，来个青寮的时阵，会变作是一个足重要的一个活历史，永远活在咱的心目中。谢谢，多谢。谢谢我们的市长，还有我们梁二哥，哎，我们一起来颁发感谢状。好，咱这粒心中会当阁继续安尼拍碰脯安尼吼，让它活化下去。我们请陈真素女士代表来，请到台前来，谢谢。这是陈家代表四姐哈，那你四姐。
我们全家姐妹一起来好了，来哦，听说是五朵花哦，漂亮五朵花，对啊，我们梁家也一起来好不好？这两个家族哦，就是我们今天呢，大家看到，你看，能够呢成就了我们益昌碾米厂再生的两大家族。啊，很多贵宾，然后新娘的乡亲也都很开心，对不对？这是一桩好事。希望我们能够世世代代的传承。再次的谢谢，特别感谢我们全家人的传承跟守护，特别的谢谢。哇，来来来来来。这里苏醒了一天哈，李苏醒了一天哈，陈家、梁家，还有我们，我们的黄伟哲市长，哇，这是一个大家族了，你看看，谢谢，好，特别谢谢，这是令人感动的一刻，让我们绵绵不绝，世代传承，好，呵。那今嘛被准备来揭牌呀，哈！那我们也要特别的来进隆重的邀请我们的揭牌贵宾，我们请市长就在这边好了。哦，我跑里头，你头就妹呢，跑里哦，你看瞧过啊，你好，来，来欢迎我们的后壁区金寮里的殷宪政里长，还有我们后壁区两位廖春琪理事长，后壁区好，我们的翁振祥区长，我们叶泽山局长。核心碾米厂陈真树女士以及我们的五朵花哈，还有我们的张世贤议员、沈家凤议员，还有李宗翰议员。我们请所有的民意代表都一同上前来，请我们的民意代表一同上前来，我们要一同来见证这历史的时刻。好，来，咱来安布条，来安布条，大家叫来哈，哎，叫来哦，让我们的心连心，手牵手。大家这心拉在一起了，妈妈这回来，妈妈这回来，好，来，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吗？好，来，我们请看前面，请我们媒体大哥大姐们多拍张美照。历史建筑益昌碾米厂修复完工启用典礼，请揭牌。我们恭喜历史建筑益昌碾米厂迈向一个新的未来，也祝福会客盈门，高朋满座，大业千秋，源远流长。我们先来进行大合照，我们请所有参与的贵宾一同到台上来，我们来大合照，来，我们一起来进行大合照，希望我们在地的产业，我们的益昌碾米厂能够也为我们的金寮社区带来很多的观光人潮，我们比个赞好吗？比个赞，好，我们市长赞不赞？好。益昌碾米厂赞不赞？好。欢迎欧汉炮，好，再次的掌声，谢谢。好，接下来来看左边，看左边。好，来左边，来左边，要看一下哈。好，谢谢。OK， 来，我们现在呢要请，好，右边也要拍一下，是不是？好，来右边来看一下。好，右边站一下哦。好，这边，中间，中间，来中间。哇。这个热情的时刻啦，哈，捕捉不断这样的画面，真的是太棒了。好，我们现在邀请我们的两个 ，Give me five， 这也是我们的教育的一环。我们局长一起好吗？局长一起来，一起来，对。好，来，哦。我来喊口号啊，快点，金寮妇幼的小朋友前排的蹲下，
长得比较帅的请蹲下，长得比较漂亮的请蹲下。来，小朋友，看前面，大家一个比耶，好不好？耶，比耶。小朋友，我数三二一，大家打平蹲下。好，来，三二一，耶。好，清凉不用在不在？在。清凉不用验不验？好，大家好，我们请老顽童也一起来，来啊！好，看一个镜头，三二一，好。你看，你们直接冲过来了。可以哈，好，耶，谢谢。好，二哥还在后面整理机器，还有二哥底下一来啊。好，来三二一比个赞啊！来三二一，一场米连米场，赞不赞？赞！好，特别的。老顽童，你的。哦。来来来，请。三二一。老顽童的。我看一下你们的右手。这是代表咱历史的时刻哈，咱非常的感动。也咱的中央国徽，左手边这边，体健舞，好，也搁有咱所有全员，大家真心合力之下，小心啦，喂，来来来，先进上，这边要小心哦，一、二、三，好了，来，开始了吗？好，二哥也要，你上去，你上，来，我们要正式开始，一二三，三二一，正式启动。哎，那个皮带旁边不要站人，皮带旁边不要站人哦。特别点胸毛，一二三，好来。